的招牌吸引，有时会好奇看下。当然不是常见的这句，走过路过不要错过，而是这句吸引我目光。对，就是这句。争头奖得主，经验不拘，真的天才，想得出这句，这职缺肯定人人想要，但却很难面试过。这句满合这家经营类型，给他个大拇指，天才了。那您呢？也有看过特别创意的吗？欢迎底下留言给我哦。